一梅，你到底是谁？处心积虑的谋划这一切，你俩居然是一伙的！我们早该想到的。从登岛那一刻开始，这一切都是他们的阴谋和圈套。一梅，今天你逃不了了，我一定会杀了你，替苗苗报仇。西门苗苗如果泉下有知，你对他用情如此之深，应该会感动吧？那今日，就送你去见他。 也好解你的相思之苦。他到底是不是齐家的先祖、啊？看起来跟之前判若两人，该不会是妖吧？管他是人是妖，打就完了。你们两人联手究竟是为了什么？为什么要这么对小轩？有时候真相往往是残酷的，人还是活在谎言中比较好。谎言再美好也是谎言，真相再残酷也会大白于天下。儿臣，照顾好小轩。 我们分头行动，一梅交给我。我们不是他们的对手，先想办法离开这里。啰里吧嗦的，今日你们都要死。 遇到世人无数，你算是最执着的一个，那我就成全你，送你去见他。你醒了，玉泉<前>，你是，你是？我的钱、啊，你终于回来了，小泉。 虎子，虎子，小轩醒了。冰块。儿，你醒了？他对你做什么了？言为了救我，牺牲了自己的元神，把身体留给了我。这老妖怪想干嘛呀？他想要我的心脏，他自己成了妖，没了心。 只有齐家双生元神的心脏，才能让他再次成为人。做他个梦，死都不让他得逞。一起上，绝对不能让他离开巅峰谷，再次祸害人间。你。Yeah. 我一起走，走啊！上我是神，凡阻我者，都得死。 妈我怎么会嫌弃你嘛？你在人群中永远是最夺目的那一个，我一眼就看着你了。他们嫌弃你是因为嫉妒你，没有你闪耀啊！你快回答我嘛，会不会？哦，真的、啊。嗯，那拉钩。 盖章，嗯。先去那儿休息一会儿。怎么样？找到要地心脏了没有？前面只有一片沙地，什么都没有。 先祖呢？跟二掌柜他们去探索那山上的妖气了。那妖气消失了。先祖回来了吗？没有，他不是跟你们一起去的吗？先祖不见了。啊？你那边有线索吗？那小轩呢？也没有消息呢。先祖有问题，一定要尽快找到他们几个。我会继续派人去找他们的。 谢谢你帮我恢复了人形，这是我答应你的事。你放心，我也会信守承诺，替你找到主人。这千年寒冰虽治愈你被损伤的元神，可化为人形，但你也只有短短数日性命，已经够了。你受伤了？我没事。 我之前在这里找过，什么都没有，障眼法而已。跟我来。先不要去。 布了阵法。 千年了，夜夜独寻梦里人，空望流水随春去。名利似转蓬，弹指间，几回生死。多情长恨，无情客。 行云卷，终与谁同？ 我把我的头发给你接上，你以后可要好好陪着我啊！叫你什么好呢？阁中春愁谁能解？楼外月影一枚清。就叫你一枚吧。怎么样？你喜不喜欢？我就这样被主人造了出来。 陪着她一起长大，一梅，你真好看。对我而言，那是一段幸福的时光。虽然我只是一个布，不能说，也不能动，但我能看到，能感知到。 我一直在想，如果日子就这么一直下去，该有多好。可是，一个男人的出现，却打破了这份美好。姑娘，你是买来自己戴啊，还是给他戴呀、啊？哎呦，姑娘别说笑了，我这头回听说给玩偶买饰品的。 老板，你管那么多干嘛？我给你钱不就行了？哎，给你银子。哎，谢谢。对不起啊，姑娘。没事儿。主人就像着了魔一般，整个世界都被那个男人占满了。喜欢？喜？喜欢？ 齐大哥他们就要走了，我想跟他一起，你陪我好不好？你不说话，我就当你答应了。随后，我们便跟随齐无极来到巅峰谷。我只依稀记得，当年。 这里的一切都很神奇。我也是在这儿才有了肉身。齐大哥，齐大哥，奇,哥奇怪，齐大哥人去哪儿了？ 这是什么呀？是宝石吗？可是树上怎么会长宝石呀？不行，这个宝石太漂亮了，要是被坏人拿走可怎么办？这样吧，一梅，你帮我保管好不好？ 你是谁？主人，你认不出我了吗？我是一梅啊。你是一梅？啊？主人别害怕，我真的是你的布偶一梅。你真的是一梅吗？ 过来，主人，你创造了我，我一直都活着呀。是你刚才给的那颗灵珠，给了我新的身体。太好了，一梅，这样以后我就有伴了。幸福来得太突然，我甚至都觉得自己身处梦中。我希望主人能够一直这么开心的活着。 可是，那个男人却让他伤心落泪。 来，我就只有你了。那一刻，我明白了，我之所以存在，是因为主人需要我。看到他伤心难过，我也第一次流下了眼泪。